是台风动态，天兔台风已经在今天清晨5点减弱为轻度台风，预计在今天傍晚之后，暴风圈才会接触台湾陆地。恒春半岛东部、还有东南部地区，还有屏东地区都要留意雨势将会逐渐加大。 根据最新资料显示，天兔台风过去3小时强度略微减弱，速度有放慢的现象。暴风范围接触到台湾陆地的时间将延后到今天傍晚到入夜之后，不过仍然对东半部和南部带来影响。在台风接近的过程当中，花莲、台东、恒春半岛以及屏东这边的降雨会逐渐变得明显起来，而且开始会有局部性的豪雨出现。那风力的部分在恒春半岛也会逐步的转大。 气象署预估，天兔台风未来可能在台湾附近北转之后，沿着东部外海北上，有机会在17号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。也有些资料显示，天兔可能朝西南方前进。记者沙燕琪、钟建刚台北报道。